跟我们在地的山神，我们要做一个打招呼的动作。好，那这个打招呼的动作呢，就像是你们去朋友家里会不会先敲门或者按门铃？也就是这个意思。因为等一下呢，我们要爬森林了，那森林呢有森林的主人家，也就是山神，所以我们在爬山之前呢，会在门口的地方告知这边的山神，说我们要进入你的森林，你的家里的，这样子不好意思打扰的意思，是这样的意思，也就是敲门的动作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台中当中的一个代表呢，会做一个简单隆重的仪式，包括对观众呢也很简单隆重的仪式。好，那这个活动呢，跟宗教信仰也没有关系的我们跟在地的主人家打招呼。好，那这边真正的主人家呢，不是我们森林博物馆的馆长森林博物馆的馆长呢，阿利曼呢，真正的主人家不是他，真正的主人家是谁呢？这边的植物、树木、花草，包括这些动物跟昆虫，都是我们在地的主人家。所以呢，有蚊子在叮咬你们的时候，你们也不要去打它，那个也是我们的主人家可是我讨厌蚊子。你讨厌蚊子我们把它拖走就好了。而且一直爬，一直爬好，那这个蚊子呢，吸人的血之后呢，也跟你们有血缘关系的也不要去打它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这个1分钟呢，先不要超过这个地方1分钟就好了这里不要我开车，不用记录，这个不用，这个你就来。跟着我念一下，山神您好，山神您好，我带着冰榔，一些冰榔，带着来自爱护森林的亲朋好友们，带着爱护森林的亲朋好友们，来到这个地方，通过槟榔跟米酒，希望征求你的同意，希望你保佑我们，走完森林的途中，能够平平安安，顺顺利利，乌尼娜。好了，我看这个下晚说就乌尼娜。完成了，谢谢您。好，那我们所有的朋友们，我们已经通过我们的当中的老师呢，已经做一个简单隆重的仪式，已经取得我们在地山人的同意了。那所有的朋友，我们一起面向这个地方，跟着海绵一起念就好了。我们大声的说，乌尼娜 ，OK。